你看这车都看这么久了，你还有啥顾虑的？这车别都挺好，你这就是有点不隔音。那怎么会呢？你这样，我给你唱首歌，你把窗户摇着，咱试试，好吧？春天在哪里呀？在那小朋友的眼睛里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是听不见哈，能听见我说话吗？哼，挺好，你拿合同去吧。哎，不对，你回来。咋的了，哥？还能优惠点吗？最低价了。行，签吧。哎，哎，美女，有火吗？真土气，还用这招大声？不是，我就这个火。行啦，别死要面子了，电话号码给你。我真是借火。欲擒故纵是吧？行，我还就真吃你这一套。来，微信扫吧。不借了。哎，站住！你已经成功的引起了我的注意。行，咱俩处对象吧。不是，这也太快了吧？是不是应该先加个好友了解了解啊？哎呦我的妈！你看，还是不想加人家微信。对不起，打扰了。哎，你还害羞啊？我答应你的求婚了。我什么时候跟你求婚了？喂，妈，晚上我带我对象回来吃饭。不是，哎，绑架是不是？哎，干嘛呀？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人家情人节送花送巧克力，你给我送4斤猪肉。净整那些没用的，还不如送几斤猪肉吃呢。你给我翻旧账是吧？我没有。你说你送已经送了，你包的好看一点啊，就拿着破黑塑料袋子给我包上，能送公司去了，我丢不丢人啊？花里胡哨有什么用啊？还不如省钱买点猪肉吃呢。毒我是吧？行，这样以后你都别送了。平时不送，过节也不送，难道等我死了烧给我呀？怪我了，现在说话就反驳我啊？说话呀，说呀，不暴力是吧？现在不说以后都别说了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。那个肉钱能给我报销一下吗？啥？工资都给我，以后你买什么我给你报销。哥你好，我是你们家邻居。那哥，我想问一下，你家快递每天挺多的，是不是废纸壳子也挺多的？啊，是挺多的。那你平时都怎么处理它？我就扔楼下呀。那个你要是不要的话，你能给我吗？因为我现在也没有工作，你给我还能卖点钱。啊，那行，那等我攒多了我叫你呗。哥你真好，但是这样也很麻烦。要不你这样吧，你攒多了，然后找一个收废品的卖了，把钱转给我就行。啊，也行。哎，这对呀，怎么了哥？你不会连点废纸壳子都不愿意给我吧？不，没有。哥你真好。如果这样你也嫌麻烦的话，你可以看看一个月你能卖多少钱，然后你乘以12，一次性按年付给我也行。这样你就省得每个月都给我转了。啊，也行。好像行，就这么定了。哥你真好，好人一生平安。别！哎呦我的妈！那你记得卖啊。啊，行。你天天就知道打游戏不来找我，能处不能处，给我分手。你好先生，这是你女朋友托我给您带的话，麻烦你签收一下。我没有女朋友啊。啊？这不是401吗？这是301。少爬了一层，抱歉。稍微注意点。哎，不对，301也有。那你妈妈给你带了句话啊？带啥了？你天天不找对象就知道玩。哎呦我的妈！过年再没有女朋友，别给我回来过年了。这还挺麻烦。啊，还是我妈狠啊。你天天不知道找女朋友就知道。怎么还来呢？你干啥呀？那我们这不充了会员了，会员买1送1。您看您打断我了，我又得重来一遍。不是我，这小子不找对象，一天天就知道玩。哎，先生，您不能一直打断我的。哎，先生。你好，是您叫代喝吗？啊，对，是我。啊，
什么局儿？喝酒还分什么局啊？那当然了，你像商务局啊，不仅得陪好，礼数还得到位，难受的很，得加钱。朋友局就无所谓了，占桌子上的东西。啊，这朋友局都是死党。那就往死了喝就行呗。对。什么职业？还看职业？那肯定啊。你像一般酒厂销售、酒吧销售这种的，我们都不接的，太难啃了。啊，那没有，那都是普通的上班族。啊，那还行。啊，对了，山东人、内蒙人、黑龙江人，这得加钱。咱们这儿的人吧？不是，都是南方人，都可好喝了。太好了，那咱一块美墨酸奶晚点点儿。行，走。是南方哪儿人？一个叫宿迁，一个叫仁怀，都没听说过。你不是坑人的吧？你这个人太坏了，不行。不是，他们酒量都不大。不但你自己喝。从今天开始，咱俩一刀两断，划清界限。行，你说的一刀两断是吧？你身上衣服我买的，还给我。你多少钱买的？我转给你。800。哎呦我的妈！800是吧？哎，门口你的鞋我买的1200，你找我算买。拉倒吧，这质量这么好，一看就是莆田的，顶多200。项链我买的2000，还我。哎，你身上装的短袖我买的。行，算你100，行吗？手机我买的5000，还我。你手机壳我买的啊，多少钱？9块9包邮。礼轻情意重，你懂不懂？算900。啊，行，双眼皮我带你割的2万，还我。你说这干啥呀？哎呦我的妈！谈钱多伤感情呀！我还是想跟你好好处。这我不跟你处，还钱。那还，你看看，一会儿我给你洗个脚，399好不好？哎，对呀，我伺候你这么久，这得值多少钱呀？哎呦我的妈！洗衣服、做饭、打扫卫生，给你的猫铲屎，哪个是你干的？不要生气嘛，大不了以后彩礼我少要点儿。哎，我给你踩对儿吧。哎，你好，是王阿姨介绍相亲的吧？对。走吧，上车，咱找个地方边吃边聊。啊，不用，在车上随便扯扯。啊，不是，随便聊聊犊子。啊，不是，在车上随便扯扯你犊子。啊，不对。这聊聊我情况是吧？对，哎呦我的妈！我是这意思。啊。哎，你车上还有别人在吗？啊，这是我妈。啊，你妈好。不是，对，我妈。不对，他阿姨好。那个，你相亲还带着阿姨相？啊，就帮我把关嘛。哦，阿姨肯定是怕你娶了媳妇忘了娘呗。阿姨您放心啊，我肯定不会这样的，我肯定会把您视如己出的。啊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我肯定会把你妈当成亲生的。我就肯定会养你妈的。啊，我是哎呀，今天天好热，你看看阿姨热的熊样。你这空调开大点吧，让你妈凉快点。啊，不是，让阿姨快点凉。不是，吹你妈！我不行了，你俩美女去哪儿啊？干嘛？哎，最近手头有点紧，借点钱还我呗。借多少啊？那你就看着办呗，要是少的话，你等一下，我给你找找啊。不是姐，别碰我！那个今天挺晚了，那个改天吧，我得回家吃饭了。别介啊，我这真没带钱。哎呦我的妈！要不你跟我回家取去？不了，咱改天见啊，改天见。站住！姓名、大牛，年龄、 26，婚姻状况、未婚，家庭住址、海阳路126号，户口本放在哪儿？主卧床头柜第2层。你干啥呀？你婚姻状况有点问题，走，你改善一下。不是姐。师傅，车站。美女，你走错了吧？我这私家车。50。什么50不50的？你赶紧走啊！我对象一会儿下来了。哎，那几号？100。干什么玩意儿啊？手往哪儿放啊200。为了生活。那个不是。
别往上加了啊，再加也没有了。